这么久的缝纫机我没搞成，我就缺个人教。我就是我脑袋不灵光，我就看这种东西，我容易学不会。我以前踩过那种大的，哎，你试试，你要是可以，你一定要把我教会再走，一定把我教会走，我就可以在家玩了。这个是回车的，这可以吗？这会不会？都这样，然后先把那盖儿盖上呀。可以，然后这个电插上，开幕仪式。启动人形的时刻到了，开了吧？哇哦！要把这个这样缓缓拉下来，哒给拉开。这就是说，缝纫女工杨女士上岗了。看看，这个是能缝的吗？先压下来，压下来啊！哇！厉害，杨师傅！杨师傅，他叫你杨师傅。哇！我几年都没干成的事儿啊！可以呀，超越！哇！哇！小云手，小云手。回车键，哎，不是回车。他们里面有电脑吗？怎么还有回车键？缝纫机的回车键啊，缝纫机怎么会有回车键？要掉头啊，它要来回踩啊。哦。厉害呀！哎呦，好厉害！我帮你拿着，我来扔垃圾，我来给情绪价值，我就那个哇，哎呦这个。咱们这边造成一种握的效果怎么样？预备走。哇！哎，他们在窝你吗？他们。鹏鹏真厉害，鹏鹏！哇！哇，真的，你走之前把我教会吧，我也是太需要了，好厉害呀！哦，厉害厉害厉害 ！OK 了！哇！又来了一片呀！可以，是一个口袋。哇哇，可以，咱可以，可以，可以做沙包小香包，太厉害了！差不多。哇！你要不要缝一个？你就是感受一下。杨老师可以在我旁边陪伴我的，可以，我就好像自己上次手，他在那看，好像就能会。那我要把头发扎一下，我要开始练了。你拿一个这种小的就可以开始。我这个有点紧张，加油，张工！先这样，先这样，然后呢，轻轻的把着就行了，让它别歪，别在这个，你轻轻把在这儿。对，往前，停，紧这儿，对。哇，就是第一步完成啦！可以，是不是很简单？来到这里，这里的一切让我感觉回归真真切切。我们俩高中以前见过，他跟我说过想象力是万能的，所以想象力，来，想象力，对，麦当劳，因为有了他，我才过得更好。给孩子。你弄啥嘞？那咱回去吧。何老师，我们回来了。哎，你们回来了？需要什么道具？拿了吗？拿了。拿了个围裙。那个光有什么需要配合的？我们就不变光了吧，好，因为变光会比较麻烦。行。然后把这边撤一撤吧，有点乱，是吧？
把这个树挪一下，小心哦。喂，好搞吧，可以。要往哪儿走？放到一个看不到它的地方。对，先放到这儿就行，你小心手啊。刚咱走这几步，让我想到了今天练那个螃蟹。对啊。来，妹妹跟你对一下那个音乐。我们这次演的是这个第2幕，这个音乐会重复2遍，一次是开场的时候，就这一段开场，对，就在这一块儿，这里会有一个消消乐，对。哇，这个 amazing 要配合的蛮好。然后接下来就到了一个深情的部分了，它会过得更好。啊，它是出现在一头和一尾，对，它会这里一起，然后那个音乐就一直放着就 OK 了。行 ，OK， 那我们开始吧。来吧。脱吧。Ready？ I'm OK。好。OK。跷跷板定律，开场。朋友，我正式的通知你，你已经被我挟持了。自我们相处以来的日子里，我没有亏待过你1天。我给你吃最贵的营养品，可我连一顿螺蛳粉都没吃过。我不怕上吐下泻，不怕肚子上的斑马线，可你不知感恩，对我视而不见。不要以为我懦弱无能，当然在你的面前也有这个可能性。过去我不敢拿你怎么样，但是今天是我给你最后的通牒。说到底，我想通了，我们至今还是陌生人，我会安全的保证你从这里出去，但前提你也要同样公平的给我安全，那样便是互相成全。朋友，我最后一次通知你，请你出列。哎，小姐，喂，哎，小姐，你这样吐我很难清洗啊，不好意思啊，没找到垃圾桶。不要说那4个字。没事。白霞，你谁啊？姚希，姚希？咱俩高中一个学校一个年级的。不记得了。哎，你很没礼貌哎！我正认真严谨的跟他讲话，你就突然跑进来，弄得他满身都是水渍啊！不好意思啊，不要说那4个字。他在哪儿啊？不好意思，不要说那4个字。宝宝不听。你这样出来工作，他没问题吗？谁啊？人不都要出来工作的吗？我提前带他实习。还是和以前一样幽默啊。又上班又怀孕，会不会比较累啊？你干活，实习生不干，能不累吗？不过我提醒你一句啊，这个医院人多又烂。你看那厕所门关不上，这水龙头，估计以后没饮奶水多。孕妇多，医生少，预约需要提前。备产包背1个就够了，需要家人陪同，别自己扛着肚子就来了。好，谢谢啊。要是能换个医院是最好的。没钱。哦，那这个医院还是不错的。
不用不用，我还是帮帮你吧。你帮我找个地方坐一下。好啊，你等我啊。坐。来，你干什么啊？靠着我帮你调整个舒服的姿势。姿势只需要造孩子的时候调整。想象力，麦当劳，大鸡腿，巨无霸，啊，麦当劳，大鸡腿儿，巨无霸。对，麦当劳，大鸡鸡腿儿，腿巨无霸。好点儿了啊。你知道想象力？在学校厕所，你跟我说的，想象力是万能的。不记得了。没事儿，人有时候连自己都会忘。请312号姚希到5号诊室候诊。再见。哎，其实你有什么事儿可以跟我说，我能陪陪你。我没事儿啊。那你能陪我进去吗？你开什么玩笑啊？我没开玩笑。孩子来了就得接住，这是老天爷给你的福气。它不是我的福气，它让我每天都很难受。孕吐是正常反应，过段时间就好了。我每天半夜都睡不着，将来还会像你一样疼。你换个姿势就行了呀，也就坚持10个月而已。我担心跟他以后的生活。儿孙自有儿孙福，那就晚了。你以后想要孩子要不上才是晚了呢。我跟你说实话吧，这很正常啊。正常。对呀，他出生以后会见到更多的人，相应也会得到更多的爱。你要允许他自由。我是说他，现在此刻外面有人。我说，我以为你说的是，嗨，咱俩说话没碰到一块儿。从一开始就没碰到一块儿。要是他外面有人，那就不能生。但是我刚才说的也只是我的猜测。你让我很艰难啊。按兵不动吧，一个小生命找到你不容易。他就不该来。是啊，他要是现在来了，你多生气呀！说不定他身上会带着其他女人身上的香水味儿。我说的是他。我知道你说的是。哎，你叫什么来着？姚希。哦，姚希，姚希，对，啊，高中同学是吧？你换个情绪想这个事情，你看，你有了一个孩子，是不是世界上多了一个亲人，多了一个寄托，一个希望？你想想，你小时候你妈妈怎么对你的？你喜欢洋娃娃，是不是会给你买？那你有了孩子，是不是可以给他买，然后你玩？我不爱玩洋娃娃。那我们再换个情绪想这个事情。你80岁了，躺在床上孤立无援，你看着你隔壁的老太太轻微咳嗽了一声，她的儿子就着急忙慌过来给她倒了杯热水。老太太看着自己的孩子终于长大了，看到了，是不是很嫉妒？好幸运。儿子不进屋里来，因为这屋子里全是老人味儿，他宁可躲在医院的走廊上。而老太太还在想，哎呦喂，我这55岁的老儿子会不会做番茄鸡蛋面啊？在他眼里，他永远是个孩子，因为他在医院的走廊上玩，消消乐。Amazing。我们辩证的来看待这个问题。怎么辩证啊？
我们可以用男性思维来看问题。我们是女人。OK。其实我就是有一件事一直不敢面对。你说啊。你觉得他能听到我们谈话吗？你先说这次的他是谁？他多少天了45天。听不到。为什么？8周才长耳朵呢。可是人家说胚胎期就已经开始发育了，我觉得他可能会听到，而且会带着恨意来。人家是网上，孩子永远会带着善意来，只要有欢迎他的妈妈就好啦。你妈欢迎你吗？哎呦，这镜子又脏了啊！你是在回避吗？抹布一股味儿，就是回避。哎呦，这个小猪怎么还在这里呀？好疼啊！好假，真的假的，一看就看出来了。是，你聪明，你不回避，你问你自己好了呀，你问我干嘛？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，我不想听到不好意思。我妈是狮子座，我是天蝎座，她属兔，我属鸡，我俩八字不合。虽然她很少抱怨，但是我总能看到她的眉眼间写着：如果没有我，她会过得更好。他总是答应我很多事情，去新华书店买字典，去麦当劳吃巨无霸，以后有孩子一定帮我带。但是他答应的事情一次都没有完成，然后补上一句：不好意思。最后一次连不好意思都没说。如果我是你，我一定会生下他。为什么？我就是要跟我妈反着来，我就是要让我的孩子在我的眉眼间看到，因为有了他，我过得更好。请312号姚希到5号诊室候诊。哎，什么呀？接好运。都说孕妇把最后一次没用完的姨妈巾送给有需要的人，就会保胎。这叫接好运。谢谢啊。给孩子的。
很好，再小小一点，非常好。